Hello，各位同学，大家晚安。那我们今天呢，要接着上一个礼拜的这个课程哈，我们今天呢要来介绍新的一个名称在我们第9章呢应变的相互影响里面呢有一个叫做体积弹性系数啊。那么我们待会呢就会针对体积弹性系数来做所谓的简单的这个定义的说明。那要讲这个体积弹性系数之前呢，其实呢，体积这2个字呢就是一个形容词，其实呢，它后面的弹性系数，我们就要回到我们的这个第9章的一开始我们介绍的弹性系数，也就是我们透过拉伸试验做材料的拉伸试验，而得到一个什么这个应力跟应变的一个什么关系啊？这我们称为叫做弹性系数，也就是呢。那个金属材料或者是材料抵抗拉压的能力抵抗拉压的能力。那这里呢，我们谈到的是体积的弹性系数，也会随着材料的不同，它的体积的弹性系数也就会有不同。那我们从我们的讲义呢来开始做介绍。好，我们把画面呢切回来，我们的这个讲义的模式哈。那我们来看一下啊。我们的体积弹性系数呢，这里有2个字哈，这里有2个字。好，这里呢2个字呢，这2个字呢是形容词啊。那其实呢，它就是一种什么弹性系数啊，它是一种弹性系数啊。那我们的英文呢，这个代号呢，我们会把怎么样名词呢，就是一，A B C D E 这个一呢的右下角呢，就是形容词。那我们的体积呢，就是 V， 代号是 V 哦。所以说呢，各位只要看到符号是一，右下角给一个小 V 呢，我们就可以认定呢它是什么？它是一个体积弹性系数的代号。那它的定义是什么？它的定义是说，当一个物体或者一个材料受到了均匀应力，什么叫均匀应力？所谓的均匀的应力，就是来自于四面八方，就是3个轴向，它的应力都相等哦，它的应力值都相等。有没有看到西格玛 x、西格玛 y、西格玛 z， 也就是 x 方向的应力、y 方向的应力跟 z 方向的应力呢，都是相等的时候，那么在比例限度内哦，在比例限度内来比例限度内，那么应力与体积的应变，应力与应变，各位还记得吗？这里有一个应力，和体积，体积这里有体积的应变，就是体积的伸缩率。那体积伸缩率在哪里？各位，我们在上一节课有谈到，我们上一节有谈到体积应变，就是体积的变化率。再说一次哦，体积的前后变化率，那么就叫做体积应变啊。那么呢，这里有谈到体积弹性系数呢，会随着材料的种类不同而不同，与材料的形状跟大小是没有关系的。好，那我们透过这个定义来看，定义在这里，我定义看这里哦，你看跟我们之前所谈的有没有很像？好，那我们来黑板上面做个说明，好。各位还记得吗？我们在第9章的一开始，我们讲的什么？弹性系数弹性系数，也就是1弹性系数这个1是怎么来的？它是怎么样？它是透过什么？它是透过材料做什么？拉伸试验，测试去做试验。那么怎么样？在做试验的过程当中呢，会得到一个什么？拉伸试验图会有一个拉伸试验图，这是一个拉伸试验图。那这个拉伸试验图呢，我们又称它叫做什么？应力与应变的怎么样？应力应变的什么？曲线图好，各位，那各位还记得吗？他在做材料的试验的时候是怎么样？他是把一个什么？把一个试杆
哦，这是一个试感哈，它就是做一个拉伸试验的试感，怎么样？来，去怎么样？去做一个什么？好，各位请看哦。好，这是一个试感，然后但是这试感在还没有受拉伸之前呢，它在怎么样？两个点之间呢做直线的什么距离，就是原来的长度叫 L， 哦，这叫原来的长度叫 L， 然后怎么样？两端呢施予什么拉力以后，施予一个拉力以后呢，怎么样？啊，那这个会有一个什么？这个会有一个什么伸长量？哦，各位这里会到这里怎么样？会有一个伸长量叫德塔。哦，那我们透过什么？我们在电脑上面呢，去取得它的什么应力的数字跟应变的数字，然后怎么样把它画成一个什么应力好跟应变的曲线图。那我们知道呢，在前端的时候呢，这个的应力应变呢，这个线会成线性关系，就是直线关系会这样，然后怎么样？经过了什么比例线以后怎么样？会这样，哎，来变成这个图。好，这是岩性材料的图。好，我想这位我们稍微复习一下。好，那这个叫什么比例线？哦，这个叫比例线，这是比例线。哦，比例线。好，那这就是我们的什么？那我们知道啊，在这一段呢是一条斜直线。那斜直线的部分呢，我们就会希望得到什么？这段斜直线的斜率，就倾斜的程度。那这条斜率呢 ，tangent 的西塔呢，就是什么？就是下面呢是应变，就伸缩率。那这个呢是应力啊，应力。好，所以说呢，斜率呢，你看哦，这个斜率弹性系数一，就是什么？就是这个图形当中的斜率，就是 tangent 的西塔哦，就是什么？应力与应变的比值。好，各位看这个图，它是一条什么？它是一个线性关系，它是一个线性关系，这是直线的，好，是一条轴向的。那我们这里呢，要谈的是什么？是两个形容词，叫做什么？体积的，我们叫体积的。体积的什么东西？弹性系数。好，那各位同学刚刚讲了，这是名词，这是弹性系数，代号是一。那么体积的代号呢是 v 啊，这两个合起来呢就是什么？就是一哦，名词放在前面哦，然后这个体积呢是形容词，把它放在右下角。我们的这个符号呢的命名的方式呢，大概一般都是这样子的来命名。好，那一样的道理，那什么叫做体积的弹性系数呢？各位有没有看到体积？体积就是什么意思？就是包含了什么？宽高深，就是它有厚度有高度。好，那它是一个3D 的，那这个呢？这个是直线的，这个是什么？我们在做拉伸试验的时候是怎么样？是直线的测量。那这里的体积呢？它是怎么样？它是体积是怎么样？3度空间它是膨胀的，或者是被压缩的。哦，所以说呢，它的弹性系数，各位请看，它的体积弹性系数，它的定义也是一样哦，也是应力，与应变啊，这是体积应变的比值啊，体积应变的比值。好，应力与应变的比值。那我们看一下我们的讲义上面写的是，这里的应力呢都是一样的，都是西格玛。那体积应变呢就是上个单元所谈到的这个公式，就是怎么样？3倍的西格玛，好，3个西格玛，然后怎么样？1减2缪，好，1减掉2缪，好，1减掉2缪。那我们把它整理一下，我把它提起来哈，我把它用颜色看起来哈，来，体积的应变就是3个轴向的应变的相加，好，体积应变就是3个轴向的应力相加。那因为我们刚刚已经有讲到了，我们的课本上面有讲到，它是怎么样受到的3个轴向都是什么均匀的应力。哦，那每一个轴向都是西格玛，所以说3个方向加起来西格玛加西格玛加西格玛，这里就会变成3个西格玛，好，3个西格玛。然后下面呢还是弹性系数1。好，我们做一下整理，好，我们做一下整理，就会变成这样了。好，我们就做一下整理，就会变成好，变成这样，好，就会变成上面是1。上面是1，好这个西格玛就消掉了，就会变成1减掉2倍的缪，好，2倍的缪。好，那各位同学有没有发现？来，这个是老师个人认为这个公式呢是在我们力学的学习当中这个公式呢是比较，我个人认为是比较难背的啦，所以说呢，因为你要再去推导它，要把它记起来，那
比较没有一个顺序，比较有一个逻辑，所以说呢，这个公式呢就变成可能要比较强记。好，这个呢来看一下，这个就是有3个东西，来 EV 就是什么？体积、弹性系数。这个呢是直线的，直线的拉伸，这是3D 的，这个是一个轴向的，这是第9章一开始介绍那个。那么它怎么样？它们两个之间呢存在了一个什么？跟 μ 的关系，跟什么？跟这个普松式比，普松式比的关系。也就是说，只要我给你这3个，其中两个，比如我给你这个，就可以求出它，或者是我给你这个给你 μ 也可以求出1，它们3者之间呢有一个关系在这就是3者的关系，就是这个公式，好不好？好，那么呢，这个体积弹性系数的介绍呢就介绍到这里。那么接下来呢，接下来就是一连串的这个范例的这个练习那么麻烦同学呢要专心来看一下咯我们回到我们的讲义。好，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范例12，我们的范例12。来，范例12是这样，他说有一个钢板，钢板就是物体的意思啦那么受到2个方向的拉应力，这里写拉，这个是写拉应力，我们看到这里有一个拉应力共同作用。那么 x 方向呢是8万牛顿 cm 平方，那么 y 方向呢是4万牛顿 cm 平方，这个应该念成每平方公分可以承受8万牛顿。那 y 方向是每平方公分承受4万牛顿。各位，每1平方公分到底有多大？你看一下你的指甲，拇指的指甲大概就是1平方公分那如果呢，钢板的经过查表，弹性系数呢是2乘以10的7次方牛顿除以 cm 平方那么普松式比它也告诉你 μ 等于 0.25。各位，如果看到小数点，你就要想办法设法呢，看看能不能把它变成分数，待会在计算上会比较简单。则在钢板上 x 方向、y 方向、z 方向，它的应变会怎么样？它的应变就是伸缩率会怎么样？那我们把这个呢，把这个图形画在黑板上。好，我们来切过来。好，我们把它切过来。好。好，那么老师把这边呢，把它给擦掉，把这边擦掉。好，我把它写在这里来，这是我们的范例。好，12。来，老师拿一下课本来，有一个物体，有一个钢板，有一个钢板。那么呢，受到2个垂直方向那这个钢板我就画一个物体了我就画一个物体。来，请看就是这个物体咯。好，一样我都画立体的给各位看。好，那上礼拜上一次上课老师有说过了跟老师学习呢，我的 x 方向就这个方向是 x，上下叫 y，这个方向呢是 z，好，我们就有一个这样的默契。然后他说怎么样，在这个方向上，在 x 方向上呢，在 x 方向上受到的应力应力是平均涂抹在上面来西格玛 x 是多少？是8乘以10的4次方牛顿 cm 的平方。我把它指数化了那接下来它的怎么样？它的 y 方向呢？它的 y 方向受到的是什么？它的 y 方向在这个方向y 方向受到的，好，我们来画一下，是西格玛 y 呢是4乘以10的4次方牛顿 cm 的平方cm 的平方 ，OK。好，那题目它告诉我们怎么样？还有几个东西了它告诉我们它的怎么样？它的条件，这材料的条件弹性系数1怎么样？它是2乘以10的7次方，2乘以10的7次方牛顿 cm 的平方。那么普松式比 μ 这也是经过怎么样实验查表得知的是 0.25。那 0.25 呢，老师一定会把它马上换成多少？马上换成1/4把它换成1/4各位有没有发现老师怎么样？很快的把很多0呢把它换成指数的形式有没有发现？好，这个时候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都知道
我们可以透过什么重叠法？我们之前讲过的重叠法来想象一下那怎么叫重叠法呢？各位稍微想象一下，如果我现在想要知道 x 方向，x 方向呢，我现在用的是这个颜色好了，只用这个颜色好了。然后我们想要知道 x 方向的怎么样伸缩率会如何？那麻烦同学呢，我们用重叠法，各位先把黄色的遮住。想象一下没有黄色，把黄色的图层关掉。那想象一下，这个西格玛 x 这样一拉的时候呢，那 x 方向会怎么样 ？x 方向会伸长。第一个是正的，那是谁让它伸长？是是这个东西，是他是凶手啊，他让我们伸长。来，各位检查一下，他跟他两个是怎么样？同一国的自家人，所以说不用吃水果不用给 mu 马上就好了，这样就已经 OK 了。那接下来呢？请你把 x 这个方向呢关掉，当做没看到，那想象一下，这个 y 方向这样一拉的时候呢 ，x 是不是会变扁？一拉这两边会怎么样？被压缩。所以说一正，这两边会猫了。所以说 x 方向也是会被缩短它会是负的。所以说 x 方向是负的。那是谁让它变负的呢？请问你是谁让它变负的？负的，我已经写好了，负的是谁让它变负的？是这个 y。是这个 y 让它变负的，好，那各位同学请看，我们现在在讨论的是 x 轴的伸缩率，可是是 y 来对它造成的。请问你 x 跟 y 呢是不是自家人？所以要请他怎么样吃 mu？ 我们要请他吃水果乘上 mu。好了，各位同学。那这个我们把这个数学的这个把这个式子已经列出来了以后呢，接下来呢就是所谓的计算的问题了。所谓的计算的问题，然后我们把它赶快拿来就计算。来，这里多少？好，看一下咯。来，2乘以10的7次方，那上面呢是8乘以10的4次方，减掉来2乘以10的7次方7次方，那这里是4乘以10的4次方，然后再乘上多少？1/4。各位同学请看一下各位请看一下不要太急躁。我们来看看，这里是同分母，有没有看到这里有一个分母？这里有一个分母，想办法把这个约掉，这里还有1。好，这个时候呢，我们来看一下，这里有10的4次方，这里有10的7次方，这里一约还有3次方这里4次方约掉，这里还有3次方，所以说最后会变成什么？最后会变成，各位请看一下最后会变成下面是多少？2乘以10的3次方，然后这里是一个8，然后这里是一个1，8减掉1是多少？8减掉1是7，减掉1是7。那各位这个时候呢，我们来看一下，把这个提出来变成多少？7除以2变成这样，7除以2，然后这个10的3次方分之1就可以把它写成什么？把这个变成小数点变成3.5。3.5，那这里呢乘以10的-3次方导数就变成这样。那各位同学，老师有教过你们这个要念成什么？10的-1次方要念成小数点的第一位，10的-2次方要念成小数点的第二位，那10的-3次方要念成什么？小数点的第3位。所以说念一下，小数点的第3位是35，所以说答案是多少？是0.000。第二位咯，第3位咯，第3位在这里是第3位是35，所以说我们的答案是多少？是 x 方向的伸缩率是正的表示什么？正的我们算出来是正的表示是什么？表示是拉长的，拉长多少？0.0035，有没有单位？没有，比例是没有单位的所以说呢，你可以说它是怎么样？3/1000，可以说是怎么样？3/1000，3.5，3/1000也可以，这样子写也可以。反正各位同学，你看上面这一个答案呢，都是答案，好不好？都是答案。那这个统测的时候呢，选择题呢，它要放哪一个答案我不知道，但是你要知道这里下面的每一个答案都是一样的好，那我们再看一看，那 y 方向会怎么样？那 y 方向的伸缩率，y 方向一样也会受到怎么样 ？y 方向是我用黄色的好了。那么 y 方向呢？好，又必须用 y 方向会如何？来 ，y 方向呢，我们就自己人先来了我们怎么样？
既然我们要讨论 y 方向呢，我们就黄色先来，这两个先遮住，不要看。来，请问你 sigma y 对 y 方向而言会怎么样？会拉长，会伸长。好，我们来是正的，来正的什么？1分之 sigma， 好，1分之 sigma y， 来怎么样？这里是 y， 这里是 y， 我们是自家人啊，不用给 mu 啊，不用给 mu， 好，不用吃水果，好，这样就结束喽。那接下来呢，我们再把黄色的关掉，把黄色的关掉，当做没看到。来，这个时候呢，换 x 的应力进来了。这个时候，各位想象一下，当这个 x 方向呢一拉的时候呢，那这个 y 方向是不是要猫了？哦，一正猫了。猫了哦，两个负哦，所以说 y 方向是负的，那是谁造成负的呢？各位同学，请看一下是谁造成负的，是谁让它变成负的？缩小是 x 让它缩小。好，这个时候呢，来1分之 sigma x， 那有没有说过呢？有没有说过？它跟它是怎么样？相互成90度，是不同自家人哈、哦，客人呐、所以说要请他吃什么？请他吃 mu 哦，就是这样。好，那这个数学式子呢，已经列出来了以后呢，那我们就呢进入计算的模式。好，我们来看啊，各位计算的能力要下册呢，有一个很麻烦的问题，就是外力数字很大，好，应力也很大，那变形量很小，所以说呢，在下册的计算呢，就是怎么样，很大的数字跟很小的数字呢，在那边做计算，所以说你必须要怎么样？要用指数的方式来做计算会比较方便哈。来看一下，来2乘以10的7次方，那上面呢是4乘以10的这个3次，哎，对不起，4乘以10的4次，好，4次，来这里是没有问题的哦哈。好，那么减掉来多少？来2乘以10的7次方啊，上面是8乘以10的4次，再乘上1/4。好，这个时候呢，跟刚刚的做法差不多了哈，各位差不多。有没有想到这里4跟它约掉是3，这个跟它约掉是3？有没有发现这下面这两个是一样的？这两个是一样的，不要再把它乘进来喽，直接把它怎么样？把它给约分约掉，哦，把它给约分约掉，约掉以后这里变2。好，这个时候呢，我们再来做检查一下，来，这会变成什么？下面是2乘以10的3次方，这里是4，那减掉什么？2乘以10的3次方，来这里是什么？这里是2，好，这里是2，好，这个时候呢，我们很快的呢把它整理一下，就会变成怎么样？来，这里有4个，这里有2个，4个减掉2个，都还有几个？还有2个，所以2乘以10的3次方，这里是2，好2，然后这里跟这里约掉，那剩下1，所以说我们最后得到的是啊1乘以10的-3，好，1乘以10的-3。那1乘以10的-3可以写成怎么念？小数点的第3位是1，小数点的第3位是1，所以说是多少？是0.00，第3位咯，第1位、第2位、第3位是1啊，或者是写成什么？其实这个就是什么？这个符号就是千分之的意思，千分之啊，千分之，所以说是1/1000。各位算起来是正的，所以说它还是什么？它还是伸长，哦，它还是伸长。好，各位，这都是伸长的哦，哈，都是伸长，也就是说 ，x 伸长率是3/1000，y 的伸长率呢是1/1000，好，1/1000。那我们接下来我们要来看一下，那么 z 方向呢，各位来 z 方向在这个方向，哈 ，z 方向这个方向，来我们来看一下，来 u 比 c 用 z， 我们来看一下啊，那 z 方向呢本身有没有外来的 z 方向有没有外来的应力？没有，那没有的话呢，那我们就按照顺序来 x y z 的顺序来了哈，来请看一下。来，请问你呢 ？x 对 z 而言 ，x 对 z 而言，啊 ，x 对 z 而言 ，x 对 z 而言，请问你 x 这样一拉的时候呢？这个先单做不要看哦。那 x 一拉的时候呢 ，z 会怎么样？猫了，所以是负的，啊，这里是负的，它会使得什么？会使得这个 z 方向会怎么样？会缩短，哈，那继续哦。那因为呢，怎么样？各位看一下，这个是 x。x 的应力对 z 造成的伸缩率是不同的 ，x 这个是 z 不同的，要请他吃水果，就是这样。好，一样的道理。好，这个 x 拿掉，不要看了。请问你把 y 这样一拉 ，y 一拉，在 y 方向伸长，那 z 方向要不要缩短？来 ，z 方向是缩短的，所以说是怎么样？继续缩短。那是谁让它缩短的呢？是 sigma y 让我缩短的，哈，让 z 缩短的，那一样的道理，这里是 y， 这里是 z， 这两个不同果的，所以要请他吃水果是 mu。好，就这样的，这个数学式我们列出来了以后呢，就可以来方便做计算。那我们很快来做计算哦，来列出来，来2乘以10的7次方，
来负的8乘以10的4次，然后再乘上什么1/4，然后再减掉来2乘以10的7次方，那这里是4乘以10的4次方，再乘上1/4啊。我们这次要算快一点，因为黑板不太够了哈。来这里跟这里约掉，啊，这里跟约掉，这里是2。那这里跟这里约掉还有1哦，好，约掉是1哦，不是0哦哈。那这里再来，我们看这里，那这个4个0，这里7个0，还有3个0，这里4个0，这里7个0，还有3个0，所以说最后会得到什么？来，我就直接算快一点了哈。来，下面是2乘以10的3次方，好，2乘以10的3次方，然后上面呢是-8，对不起，不是-8，-2，然后这已经约掉了哈，-2，然后再减掉1。啊，-2再减1，那是-3，好，-3，所以上面是什么？上面是-3，好，你看到我在写，这里是-2再减掉1，所以说这上面是-3，好，然后这样就变成这样了。那各位，我们把它整理一下，来把这里整理一下哦，把这个什么2分之-3，2分之-3就是多少？2分之-3就是-1.5，哈，-1.5，然后10的3次方跟刚刚一样，我们把它直接倒过来，变成10的-3。那我们来念一下，一样哦。来，负的就是负的，它的中文的意思就是什么？就是缩哦，就是 QK 啊，缩短。那缩短多少？缩短的率呢是小数点的第3位是15。来，预备开始，0.0015，好，就是这样。或者是呢，负的1.5千分之1.5。来，再说一次哦，负的千分之，哈，这是2个0哦，不是百分哦，是千分之1.5，好，各位这里有稍微跑出去一点点哈，好，那这就是我们的这一题的结果。来，各位，你看黑板写了很多哦，其实黑板写的老师故意写的很慢，好，因为第一题啊，计算要花一点时间，哦，如果计算能力不好的呢，你可以把它抄起来，利用早自习或空余的时间呢，来练习一下计算。我再说最后的结果，来，我们的结果在哪里？他说，请你试求出 x 方向的伸缩率、y 方向的伸缩率，还有 z 方向的伸缩率。好 ，z 方向的伸缩率。那各位同学还记不记得？那这现在问的都是什么？3个方向的单独的伸缩率哦。那请问你，那体积呢？体积的伸缩率是多少？还记不记得？我们 U 比 C long，我把它写在这里好了。好，我们先预告一下了哈。哇，好，我们写在这里好了。好，写在这里。啊，来，我们的体积的伸缩率就好像是3个方向怎么样相加起来？哈。3个方向相加起来，如果以这一题来讲，它的体积会多少？就是千分之3.5加上千分之1，那就已经千分之4.5了。然后呢，再减掉千分之1.5，所以4.5再减掉1.5就变成千分之3。哦，所以如果以这一题来讲呢，是怎么样？哦，是0.0035加上0.001，好，再减掉0.0015，好，所以说最后会得到多少？啊，这个字比较小，稍微看一下哈，然后就变成0.001，我看加45，但是45再15，那2，好不好？0.002，好，最后这整个体积呢是膨胀的，因为最后还是怎么样算出来是正的，所以说代表整个体积是怎么样？是膨胀的，膨胀多少？0.002，当然没有人这样讲的，因为我们在讲比例的时候呢，通常都会用百分率或者是千分率，所以说整个体积的变化率是2/1000，好，2/1000，好不好？这一题呢，老师就介绍到这边，好，那我们再来看看。因为我们的时间哈，这一集的时间也应该差不多了哈，应该差不多了哦，所以说呢，我们这一题呢，我们的这一集呢，我们就拍到这边，好，我们就拍到这边。那么下一次上课，我们就从范例13来开始，好，那我们这一集就上到这边，那同学就再见喽，拜拜。